叶晨的话让乌鸡哥情绪瞬间崩溃，他双腿一软，便扑通一声跪在地上，哭着哀求道：大哥，我只是在洪门混饭吃的小弟，求您看在我已经废了一条胳膊的份上，发发慈悲，放我一马吧。叶晨皱眉道：我真搞不懂你们这些帮派成员，平时最狠的是你们，遇事最怂的也是你们，就不能硬气一点吗？乌鸡哥哭着说道：大哥，您要是再断我一条腿，我以后就没法继续混了啊。叶晨问他：你还想着养好伤，继续当你的双花红棍？乌鸡哥连忙摇头：不是，我不是那个意思。叶晨冷笑道：剩下一条胳膊一条腿，如果你老老实实找个营生还是够用的，否则你要是再出来混，脑袋早晚都要搬家。说罢，叶晨不等他反应过来，一脚踢在他的右腿膝盖上，随着一阵碎裂之声传来，乌鸡哥整个人疼得在地上不停打滚。叶晨对他没有丝毫同情心，冷冷道：希望你能洗心革面，重新做人，否则的话，下次我会让你尝尝高位截瘫的滋味。乌鸡哥只能强忍剧痛脱口道：大哥放心，我一定洗心革面，一定重新做人。叶晨点点头，冷声道：你们就在这儿老实待着，到了晚上，估计钟家的人会来找你们的，到时候如果他们问起你钟子涛的下落，你们就告诉他钟子涛被我带走了。乌鸡哥不假思索地说道：好的大哥，我知道了。刘曼琼一脸错愕地问叶晨：你要带钟子涛去哪了？去逛夜店啊。叶晨随口道：咱们俩说好的，你忘了？先吃完饭去兰桂坊逛夜店。刘曼琼脱口问道：钟子涛怎么办啊？把他放车里。对啊，叶晨道：你后备箱空着呢，把他塞进去就行。啊，刘曼琼目瞪口呆地说道：你这到底是要干什么啊？叶晨一把抓住钟子涛的衣领，将他拽了起来，开口道：我要干什么，你晚上就知道了。说罢，叶晨问道：你走不走？刘曼琼无奈至极，只能硬着头皮跟了上来。从山林里重新回到路面，周围还是连个人影都没有。叶晨直接打开特斯拉的后备箱，把昏迷不醒的钟子涛塞了进去。钟子涛目前算是深度昏迷，如果不用外力干涉，估计明天也不可能醒得过来。关上后备箱门，叶晨便对刘曼琼说道：你开车吧，我倒不熟。刘曼琼问他：来的时候你说你要开车，是因为料到他们会跟踪我们吗？是，叶晨微微点了点头。刘曼琼追问道：所以你是故意把他们引到这儿，好对付他们的？没错，叶晨淡淡道：打狗不需要看主人，但得选个合适的地方，不能一动手，这群狗就抱头鼠窜，也不能一动手，就让他们在闹市区隐隐狂吠。刘曼琼看着叶晨一脸轻描淡写的样子，再联想他刚才的所作所为，不禁开口道：你简直就是魔鬼。魔鬼？叶晨皱眉说道：我这个魔鬼可没想过要侵犯你，倒是后备箱里那个家伙，不但想自己侵犯你，还想让那帮壮汉一起侵犯你，所以你觉得谁对谁错？刘曼琼脸色一阵红一阵白，半晌才赌气道：那你也不能以暴制暴。叶晨笑道：我报都报完了，那你说怎么办？我给他们道个歉。刘曼琼看出叶晨脸上的戏谑，知道自己说不过他，干脆赌气不再理他，直接坐进了车里。叶晨这时也坐了进来，一边扣好安全带，一边开口道：曼琼小姐，晚上打算带我吃点什么？刘曼琼没好气地说道：不吃了，气都被你气饱了。说完，他忍不住白了叶晨一眼，
内心已经做出让步，但语气却还是有些不满的说道，我带你去吃港岛最出名的云吞面吧。旁边还有一家金钱肚和咖喱鱼蛋，可以买多一些小食一起吃，如果吃不饱的话，还可以再吃点避风塘香辣蟹。叶晨挑眉一笑，听着就好吃，那就辛苦曼琼小姐招待了。改天到金陵做客，我请你吃鸭血粉丝和咸水鸭。刘曼琼瞥了瞥他，忍不住感叹，拿你一点办法都没有。说完，驾驶汽车离开红花里，返回港岛市区。返程因为遇到高峰期，两人走走停停，1个多小时才到了港岛市区。刘曼琼把车开到一处人头攒动、热闹非凡的小吃街，停好车后，便有些紧张地问叶晨，钟子涛怎么办？他不会醒过来吧？叶晨笑道，放心，醒不了。那就好，刘曼琼松了口气，开口道，咱们下车吧，到吃饭的地方了。叶晨点点头，推门下车。刘曼琼小心翼翼地按了几遍锁车键，确定车锁好之后，才带着叶晨走到小吃街里。叶晨看着这是景气十足的小吃街，好奇地问道，曼琼小姐，你经常来这种地方吃饭吗？是，刘曼琼点了点头，道，我小的时候就经常来这里吃饭，一直到现在也是一样，这里距离我的学校不远，我平时都会到这里吃过晚饭再回家。叶晨不解地问道，你家里这么有钱，你到这里吃饭就不担心安全问题？刘曼琼道，现在不是张子强的年代了，港岛治安好了很多，况且这里又是闹市区，摊贩我大多也都认识，谁会在这种地方绑架我？叶晨点点头，有道理。说着，叶晨有些好奇地问他，你一个千金小姐会经常到这里吃饭，这里对你是有什么特殊之处吗？有啊，刘曼琼一脸怀念地说道，我小的时候，我妈经常会带我来这里吃饭，她说我小时候很挑食，而且是无缘无故，没有规律的挑食，家里做的东西再好吃，我都不爱吃，就喜欢吃街边摊贩卖的云吞面和卤水小食，哪怕家里的佣人在家里做出一模一样的东西，我依旧不爱吃，所以他就总是许诺我，只要我早饭和午饭乖乖吃，晚上就带我来这里吃好吃的。说着，刘曼琼轻叹一声，表情有些惆怅的喃喃道，自从我妈走了之后，我几乎每天都会来这里吃饭，从小学开始，一直到女中毕业要读大学的时候。我爸当时想让我去美国更好的大学读书，但我因为舍不得这里，所以就选择留在港岛。说出来你可能不信，我长这么大，除了小时候跟妈妈一起离开过港岛之外，在她走了之后，我几乎就没再离开过这里。